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 Lightroom 中的调整画笔。之前呢我们看过当前的渐变滤镜，在滤镜中我们可以呢直接给它应用画笔。通过画笔呢，我们实现当前 A 和 B 这两个画笔加上擦除，对图像局部呢进行限制。当然呢，完成之后，我们可以说再通过当前的画笔再次进行修改。我们这里呢再看另外一张图像。那么很多时候呢，我们在对图像进行修改的时候，那么当前图像我们稍微按 Ctrl 加号放大一点。这图像我们看到整体的细节呢还是非常不错的，但是说呢这个图像人物的主体可能是有点偏暗，怎么样呢？将主体呢适当的提升一下它的亮度。所以这时候我们看到，我们不可能说用当前的渐变滤镜整体的添加，我们需要一小部分。所以呢，对比之前的工具，当前切换到调整画笔或者按下 K 键，它会进入我们单独的这个画笔。当然这个参数呢和之前的是一致的。我们这里看到它会加载我们之前的参数，我们呢任意选择一个参数，可以呢恢复到之前默认的参数。这样呢全部都是0，然后方便我们开始。那么在绘画之前呢，我们先理解一下当前画笔中的这个用法，还是我们看到的 A 和 B， 通过当前 A 或者 B 选择一个画笔，我们调整画笔的大小，调整它的羽化，调整它的这个流畅度。其实流畅度呢就是我们这个类似浓度。我们可以先看一下什么是羽化。如果说你没有羽化的话，当前这个图像我们呢适当的追加一些颜色。我们把曝光度降低，把对比度提高，把色温呢提高。那这时候我们看一下，绘画之后我们看到没有羽化的话，边缘都是非常实的这个显示。那如果我们添加了非常多的羽化数值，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结果，非常明显出现了这个虚化。那这个虚化呢会和边缘柔和的更好一点。所以呢，当前选中这些点，我们呢将它删除。删除之后呢，我们看到当前的恢复到了正常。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什么是当前的流畅度。流畅度默认我们都是用到100。如果说当前画笔上，我们呢在这个上面直接绘画一次，可以看到当前这个显示。那如果说你降低了流畅度，我们看到当前是34%，那绘画2次、3次、4次或者 n 次，最终呢会达到我们这个结果。所以呢，流畅度就是我们这个浓度的设定。我们将它删除。下边除了流畅度之外，我们还有一个密度。这个密度呢也是类似这个浓度，但是说密度呢是一个限制。比如说我们设到49%，当前流畅度是100，我们绘画之后是这个结果。即便我们多次绘画，它呢也不会超过当前49的这个设定。如果说你设到74%，那当前我们看到多次绘画最大结果呢就是74，这样呢就是起到一定的限制。这里我们再把它删除。一般来说密度呢我们都是用100，通过流畅度多次绘画呢最终达到这个100。所以当前我们呢如果说想对图像局部进行修改，根据我们之前学过的这些理论，我们按鼠标中键可以让画笔呢稍微的调小一点。我们流畅度就从25%开始，然后适当的加一些羽化，比如说我们加到25左右。然后当前我们呢再把这个参数双击复位一下，或者按住 Alt， 我们可以看到都可以进行复位。但是避免呢所有参数复位，我们这里呢可以选择一个预设，随便选择一个预设之后，我们这个时候呢可以说呢适当的追加一些参数。所以这个地方我们会说把这个曝光呢适当的追加一点，提升一下整体的亮度，因为人物的主体本身呢是有点昏暗的，背景呢是非常亮的。然后我们可以说再把对比度适当的增加一点，然后我们这个阴影也可以呢给它提升一点。那当前的色温我们可以说加一些暖色，比如加到20左右。那么下边我们这个画笔呢就调一个很小的参数，羽化可以说再追加的大一点。那这个参数呢不一定是固定的，我们呢根据自己的需求呢进行绘画。然后当前我们可以按鼠标中键拖动我们这个画笔，我们想让人物呢再亮一点，那我们在当前人物的面部和身体适当的再拖动一下。经过我们这个绘画，我们可以看到整体呢提升了它的这个肤色的亮度，可以呢增加一些这个质感。这呢是我们这个局部的一些修改，所以说呢这个修改的变化不是非常的大，但是说我们也可以看到整体的变化。我们可以继续呢提升一下这个流畅度，让这个效果呢更明显一点。
所以当我们局部修改之后，我们也可以说用当前的擦除，再把这个多余的区域呢适当的相减一下。下边可以看到这个叠加显示出来的这个范围，这有点类似我们这个 Photoshop 它的这个蒙版。我们只对人物它的这个皮肤呢进行一定的修改。所以我们看到大致调整了这个颜色，包括这个肤色的范围之后，中间是要相加的话，我们再回到之前的这个笔刷，再把它呢稍微强化一下。所以这个时候呢，你有了这个参数之后，我们按下 H 键可以隐藏当前上边的这个控制点。我们可以按一下斜杠键，看一下之前之后，这样都是整体局部的变化。当然我们在右边可以继续呢调整它的参数，完全的根据自己的需求，不用调得过高或者过低。我们也可以结合其他的参数，比如当前我们这个清晰度，强化一下它的这个质感。我们可以看到皮肤的这个质感，加上饱和度控制我们这个肤色，包括它颜色的这个鲜艳程度。我们再通过这个阴影，可以呢再强化一下我们修改的这些细节。最终呢，我们还可以呢将它闭合，整体呢强化当前所有的这个效果。所以我们都可以尝试看一下之前我们没有添加之前的是当前非常昏暗的一个效果，添加之后我们看到可以呢调得非常的大，看到这个最终变化。所以适当提升一下当前的参数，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个修改结果。当然我们这个画笔的调整它呢还是非常有趣的，我们也可以说呢再把图像适当的缩小一点，Ctrl 加减号再缩小一下。那人物整体提升之后，背景我们想让它变暗一点，其实方法是相同的。我们再新建第二个画笔，按下 H 键可以看到当前涂抹的这个范围，这是我们的第一个。然后我们可以说呢继续追加第二个点，点击之后可以看到这个点，当然这个点的范围是在当前这个整体的位置。我们可以说修改成色调，这样呢它都会恢复成默认。然后当前选中这个点，我们可以说把色温呢调一下蓝色。那这个点选中之后呢，我们可以说在 A 和 B 中间再调整我们的画笔，调整羽化加上流畅度，增加一下对比度。我们简单的在上边呢绘画一下。那这个时候可以说把这个背景呢再适当的追加一些蓝色，当然也可以呢再追加一下流畅度，追加一下当前的大小。我们再把当前的对比度提高，再把曝光度降低。那这样我们看到基本的效果呢已经出现，但是我们不要调得过多，不然会将前面的人物进行一定的破坏。所以呢，调大我们的羽化，确保这个边缘呢更虚化一点。需要擦除的地方，我们在这可以说再选择擦除，再把这个地方呢排除一下。所以由此呢，我们看到这是我们当前呢对人物前景和背景进行分离，进行单独擦除调整的这个步骤。需要继续强化的话，再回到我们这个画笔，继续呢对当前的颜色进行强化。所以说我们在对细节调整的时候，这个呢是要花一定的时间，我们呢也需要呢不停的切换，再对不同的位置进行涂抹。最后呢，我们不要忘记，当前我们添加的这些点，它呢都是整体可以进行控制的。回到当前我们这个闭合状态，就可以对这个数量，我们看到对它的整体进行控制。所以说这个控制它是非常便捷的，根据我们的需求呢，适当的做一些调整，做一些弱化。需要调整另外一个画笔的时候，在编辑中呢，我们需要选中另外一个画笔，然后再通过我们的擦除，再对其他的细节呢再做它的这个修改。